6名壮汉扶着铁卷门，一切看起来好像正常，但完全不太正常。外头还下着大雨，刮强风，原来铁卷门被狂风威力吹掀，众人就这样扶着铁门长达好几分钟，担心整个飞出去砸伤了人。因为我们下来的时候就看到整个门都这边摇摆了啦。哦，看到怎么办啊？马上急救啊！急救啊，绑起来啊！中就在高雄大寮，从监视器画面来看，先是2名壮汉发现铁卷门正在摇摆，上前试图扶住，不过风势相当强劲，两人紧紧抓牢，还是抓不太稳。为了防止铁门伤到人，最后还有其他人加入帮忙，拿东西绑住铁门，就怕爱车受伤以外，连人都会遭殃。伊这滑起来哦，伊这头前后边拢风嘛，对，可能是为后边迄杠滚来，哦，风后边遐挤入来。风对遐挤过来，所以伊若开去哦，就袂啊啦。镜头转到台南，位在安南区宜安路的大楼停车场车道的遮雨棚竟然整个被吹断。根据中央气象署观测，其实晚间在安南最高出现10级的强阵风，不料遮雨棚就这样坏了，掉到停车场出入口，导致住户进出十分困难。哦，哇，后面那一段先下来，我从那里走出来的时候，不能从这里上来哦，结果我们是从雾洞这样走过来，整个人都快吹走了啦。原来当时车道上还有几名住户在架设防水闸门，才刚装到一半，没想到整个遮雨棚就这样应声倒塌。所幸人及时跳开，居民还被砸落的遮雨棚弄到受伤，身上还有伤痕，场面十分惊悚。结果是这边装了一半，这里装好了，准备要装这里了，这里整个都下来了，差一点点。差点就砸到你们。已经有人都用跳的。因为台南新营区7日凌晨1点吹出13级的强阵风，整个铁皮屋顶骨架破的破，还有被吹掀将近1米高的。由于台风直接撞进南台湾一带，导致当地受损相当严重，居民们后续也得好好的清理家园。TVB 北山南部综合报道。